东北名菜酸菜粉，这磕的就不好。你不是说挺简单的吗？不简单。我不吃饭嘛，我吃煎饼。这煎饼啊？嗯。那我就不给你盛饭了。嗯。我还有没有葱啊？有一嘟噜。我看看。我的妈，这也太可怜了吧！就那么一口葱了呀。就用它吧，看着挺不错啊。还剩仅有的一张煎饼，我就吃这个吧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，真难过呀！朋友们，你们都好没好呢？多好啊！你看你这样就是好了，能吃能喝呀，在这。那再咋的也不能耽误吃啊！我都吃不下去，我看着我都吃不下去，我就想喝。这怎么那么黑呢？窗帘子拉一拉。哎，把那个你弟拿来，我喝点。我现在就是这个气管炎了，然后鼻子堵，就是总咳，这个痰就咳不完了。我现在去透析的时候，直接到透析室一看，那人都少了一半，全没，不能说全没了，都起不来了，都难受的，都有一半的人没来透析，我的妈呀！护士也少了好几个，然后那个患者也都难受的都起不来了，都没来透析，连吸都不透了，直接都，直接卧倒了。我们不管咋的，还勉勉强强的强撑着去透析去了，但是也难受，那些直接就是起不来了。你还说这挺简单，一点都不简单呢，它不好啊，反反复复的。好的快，恢复的慢啊。吃不下去饭的时候就吃点这个煎饼，这2天我就全靠这个煎饼度过的。吃饭吃不下去呀，这是怎么弄的来着？全靠煎饼活着了。对，就那么一铺，然后嘞，先挤点酱。你都够酱的了。没卷。选点酸菜。我都卷完了，你喊我卷点酸菜。只要是再来一口粥就好了，稀汤寡水的一喝，吃点这个干的。吃点菜呀。你挺好吃啊。我不管咋的，这个病毒还是挺照顾我的，没受别的什么罪，没像他们说的身上疼啊怎么的，也没发太多的烧，连退烧药都没有吃，就是这块总不好了。你当时是咋说的？你跟王英聊天说的，你当时还想着，让我赶快得了。我那个时候不是总说他矫情吗？他一疼我就说他矫情。你当时在心里咋想的？我就寻思，你天天说我矫情，你赶紧得吧，你阳了。赶紧得吧！你是什么人？你盼我点好行不行？还盼着我赶紧得吧？你说我得了谁照顾你啊？等你赶紧阳了，看你浑身疼的，省得你再总说我矫情。结果他阳了呢，哪儿都没疼。你说气不气人吧？气！完这家伙整的我更矫情了，人家压根没疼啊，就我一天这儿疼那儿疼的，气死！还气死了！我不疼还把你气死了嘞。我寻思你一疼你不就省得说我矫情了？我疼我也不说。那还是没疼。
他就是矫情，一天哎呀我这疼，哎呀我那疼，好像谁不疼一样的。你喝这个，不用你总笑话我，你早晚会疼的。你喝这个，我不喝，我喝水。你这头发快过来。往哪丢的啊？光说他，我一天说他，身上剪根头发就往地上一扔，哪有？哎呦我的妈呀！这一会儿还得选个壶啊！你们看我这个壶，咋黑成这样了？我洗完了就变成这个样子的。这还咋用来着？这还能不能烧了？这烧了咋灌呢？刚刚洗的时候还好好的，你洗完了，刚刚那么一碰，它就成这样来着，这直接就掉了。抹点101粘上。这破玩意儿质量也太差了呀！我就那天晚上，我就是往这放的时候，你看，我就那么一放，就往墙上那么不小心，肯定就是磕到了呗，就碎了。哎，那么轻轻就这么撞了一下子，碎了。这才买的没几天，真的这买的最多就几个月，俩月都不到。就成这样的了。原先我在墙那块儿贴块海绵。那以前那个壶每回都是那么放的，也没碎呀。它质量就是不好。哎，这上面的壶口小，省得总撞。那我下回注意点呗，还能撞一回，还能总撞，万一又撞，还能总往墙上撞。那还有本啊？那以前那些壶用那么多年也没碎过呀，都不是我撞的事儿，它就是质量差。那还是撞啊！本来就是玻璃的，我还能使多大劲往墙上撞似的，这轻轻一碰它都碎了。这样你碰不着我吗？一个49的。买一个56的吧。啥颜色的？杏色。还有别的颜色啊？全是杏色的。那你买吧。哎呀，这个头发不洗好难受啊，痒的不行了都。我一会儿好像得去洗个头发去，洗了就赶紧给它吹干就行了，不洗真是实在是受不了了。这2天吃不下去饭呐，然后这就又瘦了好多，体重又走不准的，好像是又是吐少了，纯水又得我又往下降干体重，这脸这是昨天刚透完，今天这看着还是重的。他都睡着了，我也能睡一会儿。本来说去洗衣服去，想了想，我也不洗了，我现在睡醒了一会儿起来再洗吧。你看，鼻子还堵着，这会儿也咳不完了，鼻涕也擤不完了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睡吧。早上起来吃了个饭，现在吃完了收拾完了又睡，一天就是睡觉，吃还吃不了多少。